大家晚上好啊！今天是2024年9月30号晚上8点15分啊！我现在来到了广东东莞市乞石镇啊，这条路叫振华路吧，也是在这个镇的镇中心啊。哎，我刚刚就是花了几分钟咨询了一下修电动车的，因为我这电动车是他那牌子嘛，啊，很多人也知道我是这个在石龙镇买的。那骑到这边呢，我终于看到有一个对应我这个电动车车牌的这一个实体店。就是1个小时前我走到这里的时候，里面只有他儿子。我现在拐回来，老板回来了。哎呦，就是你们等一下，我跟各位听一下，就是你现在也有，比如我走到上面，就是有点，就是这里不太明显，比较平啊。走这里呢，啊，就这个声音，叽叽，你在这里呢，你这，啊，只要一走到高低不平的地方，就这里，你看一下，啊，就这个叽叽的声音。我怀疑也是可能减震的问题，果然是老板说就是减震的问题。其实这个他说啊，你这个车是生产的是2022年的，我就有一些感慨嘛。就是他就跟我说，你换个减震100多，这个配件还得去找。就你想解决这个问题，就找了到原厂，这个配件已经没有了。就是说现在这个牌子电动车更新迭代也挺快的。这个减震还得去重新去配，然后你配了那个减震呢，它有时候也并不一定能好。这个减震老化的问题啊，哎呦，买一个这破电动车，哎，我真的是，你们听这个声音是不是叽叽的啊？就是我想的有问题解决问题嘛，就是你那配件还不一定能找到。我靠，过两天我看一下那个石龙那个卖我的电动车的老板。他有没有从越南回来？他出去旅游去了啊！如果能解决，还是解决一下。你们听着这个，我再走到这边高低不平的地方，你听一下，啊，就这个叽叽叽的，你听着烦不烦？是吧？啊，我现在回去了，右边是宝石路啊，往宝石路看一下吧。顺带的，听着我的废话也好，我们看看这个乞石镇的一些街景特色吧，好吧？啊，这个镇还挺热闹的啊。就是它的镇中心，因为很多打工人都聚集在这边嘛，啊，一个工业区、科技园区聚集在这边，很多在电视厂打工的人，他们，这种感觉都在啊，这种热闹的感觉也就带的也就整个乞石镇非常热闹，是这种感觉啊。你们看着是吧？你说哪里没有店铺没有营业的？不可能，都营着业呢。不像有些城市是吧？市中心搞得很萧条。没有，这里一个小镇都搞得热闹的要命啊！我们走到上面可以看一下上面，好吧？啊，你听到这个叽叽的声音，你看，反正我听着是挺烦的啊。如果能给它解决掉这个问题，还是解决掉嘛？啊，你看，就是如果我没拍视频啊，就这个问题对我来说无所谓，因为我走在路上是吧？我听不到电动车叽叽。但你拍视频嘛，有时候你这种追求完美的感觉一上来。我在走这里，你听一下，是吧？这种叽叽的声音，啊，我特意买了一个绷带，把电动车后面那箱子的问题给它解决了。这箱子本来也响的，我买个绷带给它一系，箱子不响了。谁知道这个叽叽减震有点问题啊？我们继续往前走吧。这个宝石路一直能通到那石牌大道的，反正我看这个路名，我来的时候有仔细看过地图，还是清楚的啊。如果今天晚上对这个乞石镇的探秘啊，基本上这个就最后一个视频了啊。回去我就想想是一个，你别说灾难吧，回去我觉得挺枯燥的。我沿着那条大道骑回去不夸张，要骑接近1个小时，各位，累死我了，有接近20公里啊，骑到那石龙镇啊。大家珍惜着看吧，各位。这虽然我自己玩的，但是各位。你们自己想一下，有多少人带你们就仔仔细细的到一个城市里面，角角落落都去走一下呢？有多少人带着你们这样逛呢？是吧？还免费的，我靠！最重要是免费。我们越往下走呢，就越会在这个小镇的一个边缘地带啊。小镇的面积呢也没有多大啊，就是。接下来大概比如说有些店铺它稍微不在营业状态，非常正常啊。整体上小镇是热闹的。我还是那句话，就是
们做事情或者我对自己也有一个要求，就拍视频。你比如说这些店铺它确实不热闹的时候，我们说店铺在调整。但是如果整个镇它确实很热闹，人山人海，整个小镇其实是人流量很多的情况，我们也要尊重一下事实。就是我知道有些国外的博主拍着国内的东西，然后去给他唱什么的，就是所有的都负面的。我说实话，我做不了，这种人我当不了啊。我知道就有起一个负面的标题，可能也有人爱看怎么样，但是我觉得还是要尊重一下事实。就是有些店铺在调整，是在调整，但这个镇热闹，你们看前几个是吧？启石镇商业街那里人山人海的，那你能说不热闹吗？是不是？起码还是遵循一下这种基本的事实嘛，对不对啊？有人说你什么意思？我就说有些国内的营销号的畜生，跑到国外或者直接在国内就是你们看一下现在怎么样了，经济怎么样了是有些地方是确实要差一点，但是呢，有些地方也确实，比如说今天我们来这个启石镇，那镇中心也确实热闹的要命，对吧？你不能说看着那些人来人往的，然后你在那里睁着眼睛说瞎话，或者起一个标题你说人去楼空或者曾经的热闹不在，这种标题我起不出来。有些我可以这样起，但有些这么热闹的是吧？这边提示，反正那边路名上面都叫什么工业区右边就是什么工业区这个宝石路通到那个刚刚说过了是吧？石牌大道好像这么一弄还是渴了，还是有点渴我这电动车坦白讲，我来的时候还问过另外一家店，既然想到什么就说什么吧我问那老师傅，真 TM 的智慧，你知道吧？他是台铃的我不是他这个牌子，就在石龙镇。我今天出发的时候，大概是3个小时前，我出发，我还想着把这问题修好嘛，我就拐到那家电动车店，我跟他说一下，我说我这个车子后面一启动，后面叽叽响，您能不能给我修一下？然后我补充了一下，我说是这样的，什么问题呢？前几天我修过一次，打了一点润滑油，问题解决了，维持了2天，后面还是叽叽响。我这么一说，那老师傅一摇车子，果然老师傅就老师傅，他一下就懂。他说你这个就是那下面那个位置的一个问题，长时间有一个问题，他就意思不愿意修，你知道吧？因为他一看我这个牌子呢，车牌子就不是他那个车牌子，他也懒得修。还有一个问题，我现在想明白了，为什么他不修？就他修了或者打点润滑油怎么着的，收了10块，收几块钱等一下我过2天又去找他，我就像一个膏药一样，我给他粘上了。你想一下，这老人家他第一步他就拒绝我，他说你这个修了可能也会响这个声音非常正常说的也让你很舒服，你就很舒服的就走了，我就没修。然后我就是现在回到2、3个小时前之后，我来到这个启石镇是吧？我还是想修一下，我就问一下这个人这个人吧是专门的对应他这个牌子的，他这个一看是他们牌子的车子，也非常老练你这车子就是减震的问题，里面有个什么装置有点声音很正常他要换这个装置的话，现在没有你要换还得给你重新调这个零配件你想一下。当然就这么如果正常行驶的平整的路一般也不太有这个声音但是一到这种这种不平整的这种声音，叽叽的就开始了真的有点因为我呢是追求完美的，就是你说这个声音有点风声有点车流声，那这个控制不了是吧？这是外界的环境。但如果你说自己的电动车如果自己能改变的话，还是去给它修一下嘛，是不是过2天我再找那个卖我电动车的人跟他反映一下吧，你说加点钱能修还是修一下，我也懒得听到这个噪音了这边什么天子岭生态公园你看是吧？一走到这种稍微不太平坦的地方就这样子就好像一种慢性疾病，你听着也挺烦的有人说一个破电动车，你从视频开头说到现在
是这样子的，我的视频风格就这样啊，分享一些生活里的屁事，同时可能的话看看这种城市的街景啊，您愿意看呢就看，如果觉得烦呢，右上角关掉好了，是吧？啊，我也没有说拿刀架在你脖子上，你必须给我看，必须听我废话怎么样的啊？好了，接下来可能要那个到那里了，你们陪伴我到这里吧。我是希望各位陪伴一下我，为什么？接下来我上那东江大道，我靠，不夸张啊！来到小镇拍几个视频，回去骑电动车骑1个小时，来回就是拍摄其实就拍了1个小时，然后来回的路程占了2个小时，各位啊，这几个视频可以多看一下，尤其是上面一个这个启石镇商业街的，我觉得来之不易啊，各位。那么热闹的场面被我捕捉到了啊！就像你假设你是一个摄影师，你是一个导演拍电影的，这个也代表我的作品吧，各位啊！毕竟如果一定要说一些东西的话，我自己原声解说的，我自己拍摄的，是吧？啊，能代表我的一些小的作品的啊，或者说你是一画画的，你画了一幅画，对不对？好了，各位，本期节目到这里结束吧。2024年9月30号，因为越往下走，我感觉快到那石牌大道了啊。我来到广东东莞启石镇啊，拍了一下这个宝石路的街景，主要唠了一下这电动车小毛病的问题。因为这几天这个小毛病确实伴随着啊，你说，电子厂的员工啊，一骑吧就这种叽叽响，一骑吧叽叽响啊。我看过2天能换个减震换啊，反正就100多块钱换一下也行，能解决，解决不了就拉倒，就这样吧。下期节目再见，您参考一下啊。我停到边上把电动车给它设备给它关掉啊，拜拜，下期节目再见啊。